爸爸带娃去露营。走，我们去玩飞盘喽！爸爸，我要喝水。哎呀，路上都喝完了。好累啊，我想换衣服。不就吃了一点点吗？爸爸带你去太阳底下晒晒就好了。妈妈带娃去露营。带娃出来露营，想要孩子玩得尽兴，家长一定要准备好这些东西：一、准备好水杯，孩子出汗了可以及时补充水分；二、湿纸巾，可以给孩子擦汗擦脸用；三、带一件备用 T 恤，户外温度高，孩子玩耍出汗后可以及时更换。